大家好，花友们，今天早上很幸运啊！我想给这颗奥布丽娜拍照的时候，这个小猫就在这卧着呢。有时候你让它来配合一下，根本不听你的话。喵 ，Hello， 小喵喵。今天早上是它自觉自愿在这儿待着。东闻闻西闻闻的，大家看这颗就是我最早时候晒出是简陋的一颗奥布丽娜，当时卖家说是东北人，我还寻思呢，他的东北人怎么养得这么好呢？大家看一下吧，有5颗朵，我还去过一颗。把那颗单独种了，这个最近浇水有点多了，颜色不是太好。看看另外一颗，这一颗是我摘新的。摘完新以后就长出了好多，大概是去年夏天摘的新。看这个每个新的都是2个，这个没摘，这是小小的。我个人认为这个奥布丽娜是很容易度夏，稀释好养，没有病虫害的。从去年夏天挂了一批多肉以后，我就有意识的，就是养一些容易度夏的，愿意去网上搜一下，这样就省点劲儿了。好，今天的分享到此吧，下次再见。